被削了吧？多大的这是？是小。25的。25呢？咱俩话还没着，你给开始，要不你过来都晚了。我还不给开始呀。呀，把这还录上了，你这不浪费感情吗？开始了啊！等会儿啊，等会儿啊。好了不？等会儿，我弄好了。你看。你看我这选挑啊。行了。